你们说谎，你们骗人，退出这个舞台。我刚才就是真唱的。你知道明星打假有多硬核吗？华晨宇当场拆穿音乐才子，韩红直接让选手滚下舞台。当台上的老外选手对口型唱歌，台下的评委呢丝毫没有发觉，只有薛之谦通过一个小小的动作才发现选手假唱，并当场揭穿。就哒哒哒，那个哒那个音嘛，那个时候绝对不是开口音，我很明显看到他那个音是嘴张的啊，就是那个音是发不出这个音的，所以我觉得他应该多数是假。我们要飞到那遥远地方，看一看这世界。并非那么凄凉，我们要飞到那遥远地方。奇葩选手千千万，韩红遇到一大半，选手冒充流浪歌手卖惨，还给自己呢编了个动人故事，结果被韩红当场揭穿并轰下台。好了，你们俩在我面前演戏演够了没有？告诉你，不要企图用这样的打扮，这样的故事去欺骗所有观众的泪水。我告诉你，在韩老师这里休想，我认的就是真实两个字。你们如果真的即便是乞丐，我都尊敬你们，但是你们说谎，你们骗人，退出这个舞台。在某个选秀节目上，还没等选手表演完，尚雯婕就听不下去了，直接质疑选手假唱。之后呢，选手承认有电音的行为，但是电音也得有个度啊。我不知道该不该问这个问题，你是假唱吧？因为有几次我看你话筒拿开了，人声还在。有电的和声，他们底下电的人声绝对超过一半，因为他发出来的声音绝对不是现场的 vocal 收出来的人。我应该相互拥有。人气超高的选手李元杰参加选秀节目，不专业的表现呢，直接让华晨宇看穿了一个小问题，直接把李元杰的歌曲抄袭暴露公众。李宇春更是火上浇油，让李元杰无地自容。不弹四五三六二五一，你换一个弹法吧，弹六级，我只要你弹一个和声，六级。是和弦转换的那种吗？这个我是真的不知道。大的疑问就是，那他歌曲是怎么写出来的？做原创的人不应该去做这种套旋律的歌，起码最基本的乐理知识要懂。某个选秀节目中，选手直接用原唱代替真唱，胡海泉听了连连摇头，宋茜发现后更是直接黑脸灭灯。见过胆大的，没见过这么大的，这是拿听众当聋子吗？大鹏当面指责腾格尔大爷假唱，引起场面的混乱，真的好尴尬呀。不过这个反讽的节目太搞笑了，就是有点沸腾大爷呀。什么时候能听您真唱一回呢？我刚才就是真唱的。真的真唱假唱啊？真的他们都看出来了。真的什么？你刚才用的是话筒吗？哎，真的你看，你看话筒。